啊，现在不能拍，现在还可以拍吗？现在讲话还可以。听到你们就不拍，人为布置就不能拍了。OK， 这个庭院啊，有几个特色。第一个是走廊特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蒋先生是军人，他早睡早起，他喜欢运动。但是万一天气不好的时候，就对身体健康有妨碍，万一摔一跤怎么办？所以搞得特别宽，让他可以绕圈子度方步啊。第二个，两边的花花草草都是蒋先生喜欢的花木啊。请用你鼻子呼吸一下，有没有很浓浓的桂花香？我很喜欢。对，这边有两个桂花树，很高的，本来很高的，因为台风这么也修剪。这边两棵，左边有两棵，在咱们台湾或者大陆一样，13579叫做单树，对不对，兄弟？对。24680是有很多说法，有的叫做双树，有的叫做偶树，有的叫做复树，对不对？我们取这个复树跟这个桂花树连在一起，叫做富贵。摆在门口叫做富贵临门的意思啊，是一个吉祥的用途。好，各位千万不要错过了，跟我到这里来，这个是位置比较严重，千万不要错过了，这个位置。好，过来后面的朋友，咱们中国人有个习惯，对这个英雄豪杰啊，常常会附会，他是什么的下凡，什么的转世，像《水浒传》啊，《封神榜》里面都有记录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考一下，请问你。如果说我们今天过大陆过不过端午节？过。端午节跟什么动物有关？杀给。青蛇、白蛇、白蛇传，对不对？对。这连生活上这个跟动物有关，各位有没有人知道？蒋介石，我们在台湾人认为它是什么的动物的下凡，什么的转世？乌龟。对。龟是代表健康，代表长寿，它是个吉祥的动物。请看你们右后方一个大乌龟。哪里有个大乌龟？啊，角度的问题啊，你要照着我的角度看到，因为就是不是一个大乌龟？对，真的像。好、啊，是不是看，是不是像个大乌龟？有大乌龟，当然有小乌龟。再看你们的左手边，一定要站这个位置来，你们那边看不出来，请到这边来，请看，鼻子、眼睛、昂首致敬，两上面还有个龟壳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吗？有没有看到啊？是不是这个？哎，有没有？你们这个看到没有 ？OK。像不像？你角别的其他角度就不像，一定要这个方向才像啊，要在这入口这样才像啊。看到没有？龟是代表健康，代表长寿。这个。我考的比较像啊，这两个桂花是不同种。同种啊？同种。它是基本上叫做银桂了啊，但是我们现在不太讲银，因为那个桂花有很多种，有时候会变得变那个它有截肢的什么东西啊。不太了解，但是我们现在只讲的是桂花树，也有叫做四季桂，它是银桂。因为我家啊就种了一个，就那种叫金桂比较好大。对，好，进来之后就不能照相了啊，请问这一只小乌龟。